对于因心肌梗塞、心律不整及溺水等因素而引发心脏骤停的人，可以施行心肺复苏术 CPR， 就是以外力的方式按压心脏，达到恢复患者自然呼吸与血液循环的效果。每次按压心脏部位约30下后再观察。这样子，那我就做一次按压的部分。第一个，先生，没有反应，那我现在检查他有没有呼吸。1001、1002、1003、1004、1005、1006、1007，没有呼吸。这位先生，麻烦帮我打119。那麻烦这位先生帮我拿 AED。那我们在施救，我是施救者，患者在我最好。双脚，我的双腿尽量靠近他，好，尽量靠近他。为什么？我尽量，待会要尽量要尽量靠近患者的身体。好，那按压的部分，两乳头沿线的中心点下缘就是我按压的位置。怎么按？用我们最常施力的那只手，用手肘的地方去按它。好，用手肘的地方去按它。我们是要按点，不是按局部的部位，是按要按这个点。尽量的靠近患者，我才身体才有办法 微向前倾。我按的时候是要用身体的力量往下按，不是用我手的力量，不是用手的力量，因为你会很费力。好，玩一次，一次是一个循环是30下，一下、两下、三下、四下、五下、六下、七下、八下、九下、十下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、21、22、23、24、25、26、27、28、29、30。好，这样子。一直到 AED 拿到现场，这样子，所以速度大概就是这样子。OK， 那这个就是 CPR 按压的部分。所以一般他是没有办法呼吸的时候，我们是先做这个动作。我们先检查他有没有反应，有没有呼吸。如果没有呼吸的话，我们就解开他胸前的衣物，然后就。阿Ben，新竹竹北报道。先不用，民众版的不需要，就这样子。对。